哎，那个不是你小时候的衣服吗，宝贝？你早出来啦！妈妈再给你穿穿看，能不能穿上啊？宝宝，这衣服还能穿哎！之前宝宝这件衣服穿的脚脚在这里，你看你长这么长了，还把你小时候喜欢玩的仙人掌长出来了。咿呀咿呀！这个是你小时候最喜欢的玩具，你喜欢拿在水里面玩的。还有乖乖小时候最喜欢的波浪鼓。宝贝，你看这个圆圆的像什么呀？像中秋的月亮，对不对呀？月亮。月亮。我对你爱爱爱不完。风吹过。哇，风哥好像啊！出去玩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爸爸坐好了，来。做好饭了吗？准备好。微风轻轻地吹，我心情跟随，爱上和你飞。中秋快到了，有了瑶瑶以后，我认为团圆不是特定的日子，只要一家人在一起就是团圆。爸，拿去分享给你的朋友吃啊，快来。过来，好吃吗？我两个你来。